这是一部集结了日本知名都市鬼怪传说的分段式恐怖片。如果当年的鬼女魔咒和东瀛鬼咒能让你竖起大拇指，那么今天这部也同样会让你过足眼瘾。友情提示：本片口味偏重，可能会引人不适，鉴于粉丝要求，现已开启友好打码模式，请在家人陪同下谨慎观看。日本民俗恐怖片《女巫的承诺》现在开始。 斜刘海是个朝九晚五的上班族，虽然工作体面，但一万八的年薪却月月花光。为了节省开销，方便啃老，他现在正和妈妈、爷爷一起生活。爷爷今年88，头部婚也不花，但就是总能感觉有异物靠近。即使手持重金护身法杖，也无法缓解内心的恐惧。斜刘海以为老人犯了痴呆症，也没当回事，就匆匆来到了公司上班。经过一天的摸鱼生活，很快就来到了下班时间。就在斜刘海准备回家时，却突然接到了许久未见的闺蜜齐刘海打来的电话。斜刘海激动不已，当即就和对方约定明天中午老地方见面。女孩兴奋地向着家的方向走去，然而镜头却来到了她的公司办公大楼。就此，本片的第一个故事也正式开始。此时，大脸女经理还在顶着压力连夜加班，她愁眉苦脸地来到窗边远眺，结果一个不小心就从对面看到了一道亮丽风景线。此时
忙冲了杯咖啡想舒缓一下，结果却再次看见了那个诡异阳台。只见对面的自己抬手一指，下一秒楼道里的灯就由远及近全部熄灭，同时巨大响动也慢慢逼近。随着声响越来越近，那个庞然大物也终于露出了庐山真面目。没想到竟是个巨无霸人头，大连女经理被吓得亚麻呆住，伴随着一声惨叫，第一个故事完美结束。此时斜刘海也淋着小雨跑到了家门口，得知母亲准备外出寻找爷爷后，他便带个伞跑了出去，还好爷爷并没有走远，很快就被斜刘海找到了。可爷爷并不想回家，还说家里有怪物，斜刘海觉得爷爷在说胡话，就直接将其拉了回去。随着雨伞的消失，第二个关于雨伞怪的故事也正式开始。阴冷的林间小路上，男人正开着车在雨夜穿梭，他是某金融公司的催债大师。此时男人正熟练地打着催债电话，没想到欠债人却是个硬茬，不管男人怎么威胁他就是一个字不还，甚至还诅咒男人早点下地狱。面对这种事，男人也是见怪不怪，反而表现得更加嘚瑟，一番冷嘲热讽之后便挂断了电话。就在他翻找下一个倒霉蛋时，车前却突然出现了一个打着雨伞的女人，纵使他及时踩住了刹车片，也还是没能阻止悲剧的发生。还好男人并没有肇事逃逸，而是第一时间下车查看，然而结果却让他彻底傻眼，不仅被撞的女子神秘消失，就连车头也没有任何被撞的痕迹。男人以为自己开夜车产生了幻觉，就来到了路边公厕想洗把脸清醒一下，没想到却意外发现了一行下地狱的字样。男人看后满脸不屑，然而没过两秒他就察觉出了一样，这时那个打伞的女子又从窗外一闪而过。虽然男人闯荡江湖多年，但这种场景还是让他后怕不已，于是他赶紧跑到车前打算逃离这里，不料刚拉开车门，一股清泉就涌了出来，这时身后的路灯也诡异的忽明忽暗。男人害怕的转头看去，发现原本空空如也的公路上竟多出了一个撑着伞的美少女。男人以为刚开始的一切都是女子所为，就想上前发泄心中怨气，结果还没开始就变成了一枚怂包，因为她并非正常人，而是一个单腿妖怪，专门在雨夜出来觅食。女人见男人处在原地不敢动弹，秒变高难度跳高运动员来到男人面前。男人见状立马拿出吃饭的家伙瞎比划，只可惜寒光匕首却在此时断成两截，男人手无寸铁，只得拔腿就跑，但是没跑两步就被大长腿轻松拿下。画面一转，男人变身护花使者，一脸陶醉地站在女人身边，他们立在地狱门前静静等待着下一个猎物的到来。漫漫雨夜过后又迎来了新的一天，爷爷一早就拿着法杖在庭院里瞎比划，好似在驱赶什么东西。斜刘海没有理会，和母亲告别后就打算到公园和闺蜜赴约，没想到刚出门就被爷爷一把拦住，对方将自制的护身符送给斜刘海防身。斜刘海虽有些纳闷，但还是将其系在了腰间，随后便来到老地方等待闺蜜。这时镜头来到了不远处的海边，就此第三个故事海方主也正式开始。岸边玩耍的小黄帽无意间掉到了一块木板，他好奇地透过小洞观察海面，结果却发现了意外之喜，只见一个黑咕隆咚的东西就冒了出来。可小胖看向海面却并未看到任何异物，此时的小黄帽已经害怕到了极致，小胖以为他在唬人，就抢过木板看了过去，果真看到了恐怖之物。随着怪物越来越近，俩男孩也大叫着逃离了这里。大叔看向空无一物的海面也好奇地拿起木板，还真看到了一个巨型怪物，可是挪开木板眼前又空空如也。大叔被惊呆，再次举起木板查看，却发现怪物正以光速向自己靠近，他缓缓张开巨型大嘴，同时无数惨白鬼手也从牙床上接连伸出，变成了两排整齐牙齿。大叔被眼前的骇人景象彻底惊呆，即使头顶的草帽被强大气流吹落在地，也不想抽身逃离，而是站在原地亲眼看着怪物的眼睛现身。大叔以为自己在看大片震惊不已，结果下一秒他就沦为了怪物的人间美味。第三个小故事至此结束，同时斜刘海也
和闺蜜齐刘海如期而遇，两人打算找个饭店边吃边聊。这时两个摄影爱好者正好从两人身后经过，而这两人就是第四个故事的主人公。两人为了能拍到超级恐怖的照片，就约定到废弃医院里探险，结果刚闯进去就看到了一双性感美腿。小胡子以为女人已经遇害，就想打电话报警，可小眼镜却兴趣大增，非要让小胡子把女人拽出来一探究竟。小胡子作为小学徒只得硬着头皮上前拉拽，可这苗条的小身材却让他使出了吃奶的劲。原来是女人的脑袋早已被重金属锁死，于是小眼镜又让小胡子撬开铁箱，奇怪的是撬棍变成了两截也没打开箱子，接着里面就不断有水渗出，之后更是像喷泉一样冲天而去。诡异的是铁箱竟在这时突然打开，同时一张苍白鬼脸也浮出了水面。女人猛地坐起，嘴里还时不时发出瘆人鬼笑。此时小眼镜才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抡起一根长木棍就将其打飞了数米，可鬼的生命力就是无比顽强，即使脑袋落地也无法阻止他前进的脚步。小眼镜见状撒腿就跑，可小胡子却被吓得失去了行动能力，眼睁睁看着女人将脑袋嫁接在了身体之上。随着一声惨叫，小胡子的头也变成了铁箱里的禁忌之物。画面一转来到斜刘海和齐刘海这里，两人正回忆小时候的童年趣事。就在齐刘海说的正尽兴之时，却突然收到了一通电话，不知道为何他并没有及时接通，而是麻利的挂断后继续聊天。与此同时，第五个故事也拉开序幕。这是一家与众不同的豪华酒店，清一色的高级红让人倍感压抑。可这天一个画家却入住了这家酒店的666房，在这里他看到了一个身穿红色和服的诡异女子。从那天之后，画家就变得神魂颠倒，即使回到家也无法克制内心的思念，他整日躲在房间临摹女人的画像，整个人也变得越来越颓废，就连女人的画像也变得越来越潦草，同时女人的动作也越来越浮夸，竟然伸长脖子向阳台外延伸，俨然人类和长颈鹿的结合体。女友担心她的情况越来越严重，就将那些画像扔出了窗外，可画家却着魔般向着阳台走去。等女友反应过来时，男人早已消失不见。这时楼下传来阵阵惨叫，女友察觉不妙急忙向着楼下跑去，只见男友就一动不动地趴在那里看着男友的尸体。女孩不知所措，她突然感觉头顶有什么东西在盯着自己，于是抬头向上看去，此时画中的女人就在阳台俯视着她。女友看着地上的那些画后怕不已，她知道男友撞见了脏东西，可是还没等她再多想，长脖子怪的头就悄无声息地凑了过来。另一边的闺蜜两人从中午一直聊到了下午，他们难舍难分，好似有说不完的话。因为此时已是晚饭时分，两人便来到了一家饭店继续热聊，而齐刘海也彻底敞开心扉谈及到了自己的感情经历。原来她现在已经未婚先孕，男友是个30岁的无业游民，整日游手好闲还负债累累。谈到伤心处，齐刘海眼泪也不禁夺眶而出，为了防止自己泪奔，他便起身去了卫生间。斜刘海看到齐刘海的手机在餐桌上，就顺手拿起来想看看是谁打的电话，结果竟看到了58个未接来电，而来电者均为齐刘海的男友。这时男友再次打来电话，斜刘海担心有急事就直接给接通了，可里面却传来阵阵污言秽语。这时画面一转就来到了两个女人这里，两人均为斜刘海的邻居。这时黄发女的女儿推着一个报废婴儿车走了过来，女孩说这小车是猫公园的奇怪阿姨送的，还要她好好保管车里的猫宝宝。黄发女看着眼前又脏又破的婴儿车，又看看里面用报纸裹得严严实实的东西，一脸嫌弃的将其送到了猫公园。然而她刚回家就在楼道看见了那个婴儿车，女人一脸懵逼，只得将其扔到附近的垃圾站点回收再利用。然而同样的怪事却再次上演，女人没有放弃，连夜就把小车扔到了荒郊野外。没想到刚要离开时就听到了小孩的哭声，他战战兢兢地返回家中，本以为婴儿车会再次乍现眼前，不料眼前却空空如也。女人如释重负地长舒一口气，她以为厄运已经远离，就打算回家睡个好觉，结果正要开门时就听到了婴儿车的声音。此时那个推着婴儿车的怪物也慢慢靠近，他对着墙壁就疯狂撞击，没想到下一秒他却戛然而止，露出蓝宝石般的大猫眼死死瞪着黄发女。女人一看情况不对就想回家躲避一下，可房门却无法打开，无奈之下她只得向地下跑去，结果却意外闯进了猫妖的老巢，这里摆满了猫妖的小宝宝，而那个婴儿车又不合时宜地出现在眼前，女人被吓得花容失色，下一秒她就变成了刀下亡魂。楼上的小女孩听到敲门声，打开门查看，发现婴儿车就站在自家门口，她不停地呼喊母亲，却不知对方早已变成了猫妖的新宝宝。现在开始第七个故事。医院里值夜班的护士查房时发现406房满地碎渣，病人也变得神神叨叨，护士本能地上前查看，结果刚靠近眼镜就炸成了碎渣，最后更是直接被他踩成了报废品。这时病人也露出了真实面目，可护士高度近视根本看不见，更不知道是什么鬼玩意，一心只想着尽快救治病人，于是他便给同事打电话过来帮忙，可对方却说406的病人早上已经出院。这时独眼怪也来到了护士跟前。
另一边，齐刘海也上完厕所来到了餐桌前。斜刘海在接了那通电话后就劝闺蜜找个好人处对象，毕竟现在的男友满嘴脏话实在让人无法接受。齐刘海一听这话，知道他偷偷接了自己的电话，立马变身怨妇开始炮轰，我怎么生活是我的事用不着你管，少在我面前假装大善人。斜刘海一听这话也开始翻旧账回怼，怒斥对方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不仅脾气暴躁还自私自利。就在这时，头上的发卡突然一分为二，预示着不好的事情也即将发生。斜刘海赶紧拿起手机接听，里面传来母亲的抽泣声，原来是爷爷出事了。画面一转，第八个故事正式开始。工地上，两个建筑工人正在那里歇息，闲暇之余，老头拿出了小孙子的照片给小伙显摆，结果话还没说，照片就被一分为二，接着手中的华子也被整齐切割，即使是工地上的钢筋铁管也没有幸免。老头听见动静过去查看，没想到一个不注意就被断成了两截，而这个怪物就是传说中的莲佑。小伙知道自己也难逃一死，蜷缩在角落也不敢动弹。就在他等待对方收割时，颤抖的小手却正好碰撞到了身旁的螺丝，刺耳的声响让莲佑头痛欲裂。有了这个致命武器，小伙也不再惧怕，他拿着罐子步步逼近，结果一不小心就被脚下的绳索绊倒在地，同时手中的各种螺丝也全都散落了出来。莲佑听到这立马变成怂包抽身逃离，可他却撂下了一句不甘心的话，为了防止莲佑再来侵害自己，小伙就将这些螺丝做成了护身符防身。自从有了这个特殊的护身符，莲佑再也没有出现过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当初的小伙已是两鬓斑白，而他就是斜刘海的爷爷。但是最近他又看到了莲佑的身影，所以才会举着那个用螺丝编成的法杖在庭院里四处乱晃。然而现在的莲佑早已免疫了这种声响，不管老人怎么晃荡，怪物就是毫无反应。很快老人就因力量相差悬殊而一命呜呼。画面再次来到斜刘海这边，因为电话里母亲说的不太清楚，斜刘海就准备回家一探究竟，结果刚转身一个人就从楼上掉了下来。那么这个人是怎么掉下来的呢？这就是第九个故事所要讲的。晚上一个女生来到天台祭拜死去的朋友，与此同时其他几位同学也正在向楼顶赶，楼顶的女生通知下面这些人快点上来，然而话还没说完就发生了意外。楼下的同学一听电话里没了音，就快马加鞭直奔顶楼而去，结果还是没有发现先前的帽子女。这些人认为她可能惦记死去的闺蜜跳楼自杀去了天堂。就在他们往下瞅的时候，走在最后的那个女生也正好抬头看到顶楼的三人，同时也从他们身后看到了一个巨无霸。只见怪物轻轻一用力，三人就接连飞到了楼下。楼下的齐刘海和斜刘海见此情景急忙向外跑去，可这里早已大门紧锁，根本出不去，于是两人只得在大楼里四处乱窜。然而转了半天也没找到逃生出口，取而代之的则是那个诡异的666房。齐刘海看后害怕不已，因为这里面住着一个长脖子妖怪，他小时候曾和妖怪有过一个约定，如果妖怪能放自己一马，等自己长大了就会把怀的孩子送给妖怪。而现在齐刘海刚好怀孕，所以现在就是他兑现承诺的时候。齐刘海知道长脖子妖怪来找他害怕不已。就在这时666房门突然自行打开，接着那个长脖子妖怪就凑了过来。齐刘海一听撒腿就跑，斜刘海不慎摔倒在地，正好碰到爷爷送的护身符。妖怪看似也很怕这个东西，转身就把头缩了回去。在护身符的保护下，斜刘海也不再畏畏缩缩，带着齐刘海就开始随意穿越，把之前的九个故事的场景全都去了个遍。经过这一系列的恐怖变换后，两人来到了先前跳楼的楼顶天台。
同时也是两人小时候跳楼的地方。当年两人从这里跳下去之后才回归了现实。斜刘海认为现在从这里跳下去肯定也能穿越异世界重回现实，既然现在没有其他办法，那就只能放手一搏。结果还是没能如愿，而是来到了另一个虚幻空间，这里绑满了红绳织成了小球，里面还时不时能听到婴儿的哭声。这时那个长脖子妖怪也慢慢爬了出来，关键时刻斜刘海拿起了那个护身符，照着长脖子妖怪就扔了过去，这一下成功将结界炸出一个缺口。看着近在咫尺的现实世界，齐刘海决定现身自己助斜刘海逃离这里，毕竟自己当初许下了承诺，现在既能兑现承诺又能帮好友脱离险境，两全其美，何乐而不为呢？可这时妖怪却让斜刘海也信守承诺，原来他当时为了活命也许下了诺言，只不过具体内容是啥他早已忘得干干净净。斜刘海想到这些就想拉着齐刘海一起离开，但齐刘海还是没能逃出妖怪的魔掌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斜刘海终于醒了过来，而那个66酒店就屹立在路的尽头，下一秒他脚下就伸出无数人手触角，变成了一座会移动的城堡。虽然他已渐渐远去，但他肯定还会再出现，因为当时斜刘海确实承诺了一些东西，只不过说过的话他都已全部忘记，既然说过那就迟早都得兑现，所以那个长腿的房子也会在未来的某一天再次出现。电影最后斜刘海也说出了内心的感慨，私は一体何を約束したのだろう。思い出せない。けれど、あの女は、きっとまた、現れる。いつか、約束を果たしに。あの、恐ろしいホテルと、共に。